这群猴子太猖獗了，他们竟然计划去偷人类的食物。这是一次有组织性的行动。一只猴子站在电线上望岗，见到没人，他发起了信号，所有猴子趁机偷家。玛雅偷偷打开鸡舍，拿走了里面的鸡蛋，而其他猴子也是毫不客气，竟然闯进人类的厨房，只要是能吃的就往嘴里塞，蛋糕、瓜果、零食，甚至连面粉都不放过，吃不完那就打包回家，这简直就是抢劫。吃饱喝足后，玛雅带领猴群大摇大摆地回到了森林。他的出色领导能力在底层猴群中被慢慢认可，这也成了他日后翻身的关键。在森林里，一张熟悉的面孔突然出现，库尔玛回来了。在被流放了几个月后，他已经变得更加强壮。如今，他正在密谋着夺取政权。为了不再被国王驱逐，他想方设法讨好所有猴子，陪贵族后代玩，和猴王的左右手交朋友，从黑熊身边偷来榴莲，再将其献给国王，以此来得到国王的认可。这一套流程下来，库马尔不仅被猴群接受，还积累到了一些猴脉。玛雅在一旁乐坏了，自己的男人终于赢得了地位。只是他们的好日子还没过多久，一场更大的灾难就随之而来。其他领地的猴子入侵了他们的地盘，一些猴子疯狂摇动树干，这是发动全面战争的信号。国王带领猴群冲入敌阵，两个猴群厮打成一团，敌人假装打不过，引诱国王来到了森林深处。国王没注意到这是个圈套，带领猴群乘胜追击，却没想到这正中敌人埋伏，他们被包围了。在敌人猛烈的进攻下，国王只能让出地盘，落荒而逃。仅仅一个下午，猴群就失去了自己的家园，国王不知所措，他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。关键时刻，玛雅站了出来，这是他改变地位的好机会。他率领猴群来到了人类世界，多年的生存经验让他知道怎么去获取食物。在他的带领下，所有猴子都变成了小偷，肆无忌惮地偷取着食物。经过几天的搜刮，这群战败的猴子终于恢复了实力。吃饱喝足玩够后，他们决定回到森林里，夺回自己的领地。不知不觉间，库马尔和玛雅成了猴群新的领导者。他们率领猴群发起了突袭。一番激战后，他们赶走了敌人，重新夺回了属于自己的领地。经此一战，库马尔成为了新的国王，而玛雅也顺势成为了王后。他们靠着自身努力，一步步走上权力巅峰，给家人们带来了一个光明的未来。